shit. Hello， 今天呢，富兰克林又带他的狗狗去沙滩上面玩玩呢、啊。现在呢，小茶，小鲨鱼，小茶，走，可不可以跟你互动 ？OK， 走，已经迫不及待想要玩球球，对不对？来吧，小智，我们去上面玩球球。好，旁边，啊，丢球球给你，准备哦，去吧，把它拿回来啊，小子，快，哇，好乖，真棒啊，兄弟，准备好了。然后再丢一次哦，我丢哪边好啊？算了，带你出去玩啦、啊！来，上来，跟着我吧，跟着我，可以吗？感觉你很吃力耶，算了，对你不要对你太坏，来。我们开车出去玩吧。Get inside, chop. 蚯蚓哦，跑得慢，尾巴都跑出来了。啊，门要关了。哎呦，哇、哦，整个夹在外面。哦，好啥？我们快到这个海边了，我先停一下车。瞧你已经开心的不得了啊！整个挡到我的视线。好，出来，走。找个人多的地方。哎，不会迷路吧？那么近。我看到前面有妹子，来丢一下妹子。丢，去追，去捡她，直接吓跑。Good boy。快，去捡球。吓跑了。找不到球吗？找到了吗？各掐，耶 ，good boy！ 来，我们试试看，回到你的大海，可以接得到吗？刚好有妹子，丢，一捡。You lost it, boy？ 什么？球不见了？找不到球？啊、你不是鲨鱼吗？我们去游泳，把它拿回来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你挂了？鲨鱼居然挂了！小茶，不要闹了。我看一下，它是不是真的挂了？可以拿起来吗？哎、欸，真的、欸。飞天鲨鱼，给我下来哦！别闹了你。小茶挂了啦，我的宠物才养一天而已。